大家好，在上期的视频中给大家介绍了 GitHub Copilot，这期视频就给大家介绍一下 Cursor。一样，我们先看一下 Cursor 的套餐，它一共有3个套餐。这个是免费的套餐，但它只有2周的试用期，提供了2000次的代码补全和50次的慢速高级请求。补全很好理解，就是在写代码的时候自动给出提示和建议。慢速高速请求就是指和模型对话，它这个次数的话，现在是减少了，以前的话是150次。根据官网的介绍，它每一次的对话算作1/3次高级请求。再来就是$20的套餐，这个呢就是有无限次的代码补全，以及每月500次的快速高级请求，无限次的慢速高级请求，然后每天10次的 O1 mini 的访问。这里它的快速高级请求和慢速高级请求确实是有区别的。如果你使用这个免费的套餐，你就会体验到，有时候模型回答到一半，它就会卡在那里了。根据官网的介绍呢，它在高峰时段会优先处理快速高级请求，只有快速高级请求这个队列空了以后，慢速的高级请求才会被执行。再来的话就是这个$40的一个套餐，这个是多了一些团队的管理，适合企业使用。关于 Cursor 的充值，我使用的是国内的双币信用卡，储蓄卡肯定是不行的，但是那种单币的信用卡我没有试过，所以说不太清楚是否可以。其中$20的这个套餐在 GitHub Copilot 中对标的是$10的套餐，所以说 Cursor 的价格贵了1倍。其实 Cursor 和 Copilot 它很多的功能大致是一样的，包括市面上其他的一些 AI 编程工具，它主要的功能也都差不多，但细节上它确实会有不一样的地方。但也正是这些细节的差异，让模型返回的结果、编程的效率带来不一样的感受。在上一个视频详细介绍了 Copilot，所以这个视频，一些和 Copilot 相似的功能就不再演示它如何使用了，重点会放在 Cursor 和 Copilot 不一样的地方，让大家去做一个对比，看看哪一个 AI 编程工具更适合自己使用的场景。如果对 GitHub Copilot 还不太了解的，可以看一下我上一个视频。点击这里呢，就可以下载 Cursor 了。Cursor 的安装过程很简单，就不演示了。Cursor 是基于 VS Code 二次开发的，所以说可以看到 Cursor 的整个界面和 VS Code 是类似的。所以之前用过或熟悉 VS Code 的朋友，可以无缝衔接到 Cursor 中。Cursor 的功能呢，它不是以插件的形式提供的，只要这个安装完成了以后，它自动结成到这个 IDE 工具中了。也正因为 Cursor 没有提供插件，所以说它在其他的 IDE 工具，例如 JetBrains，是用不了的。在这里呢，有它的官方文档，本视频的介绍的内容也都是基于这个文档。第一个呢，就是在这个编辑器中做代码补全。这个 Cursor 和 Copilot 不一样的地方是，Copilot 它只会基于你光标的位置往后去补全，但 Cursor 会预测你下一个动作，或准确来说，你下一次光标会去哪里。可以举例说明一下。好的，这里就是判断这个文件夹是否存在，如果不存在的话，就创建它。当然，明显的话，现在的话是没有导入这个 OS 包。如果是 Copilot 的话，你使用 Table 或者说是继续往下摁空格回车，它是接着这段内容往后去补全。但 Cursor 的话，明显理解到你这段代码中缺少了 OS 的包，所以他认为你下一步应该是要导入这个包，并在这里做出了提示。那我们只需点一下 Table 键就可以导入这个包，这个就比 Copilot 要方便一些。Copilot 还需要把鼠标点到这里它才会做提示。所以 Cursor 就在官方文档的介绍中说，希望程序员仅通过 Table 键就可以一步一步的完成代码。前面介绍过 Copilot 的代码补全，你可以一个单词一个单词的接受，防止它生成的代码可能部分正确或部分错误。Cursor 呢，它也是可以的，不过默认的话，这个功能是关闭的，需要手动开启一下。选择这里，这里进入设置，然后在这里呢，我们去检索。我们检索这段内容，然后这里就会显示一个是否允许接受 Cursor 的部分建议，然后这里打上勾即可。我们来试一下，使用 Ctrl 加右键就可以只接受部分内容。下面再看一下 Chat，使用 Ctrl 加 L
就可以调出 Chat 的侧变栏。这里呢可以切换模型，目前是支持 Cloud 3.5，然后 GPT 的相关模型，包括这个 O1 的 Mini，还有 DeepSeek。当然了，这些模型它还有更多的选择，在它的设置中可以查看。这里有它的 Cursor 的设置，点击之后，在这里 Mode，这里还有其他的模型可以供选择。如果需要的话，可以把这些打开。这里呢可以做图片的上传，所以说 Cursor 的话，它是可以做图片理解的。相对的 Copilot 就没有这个功能。我觉得这个功能还是很重要的，因为有一些需求你是没办法用言语去表达的，例如前端的页面。这时候如果模型能够理解图片，那就是再好不过了。点击这里呢，可以增加上下文。目前是引用了一个就是这个 demo 的 PY。当然呢，其实还有一种更方便的一种方式，就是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要引用的文件拖进来即可。这个拖拽添加上下文的设计在 GitHub Copilot 中也是支持的。我们可以测试一下，让它生成一个 Base64 转图片的方法。好的，这里生成了一段代码。这里有一个 apply 功能，这个在它的官方网站中专门用了一个小节来介绍，其实就是将聊天中的就是代码块这块的内容自动的集成到你的代码中，但它不是简单的把这个代码块的内容插入到光标所在的位置，它会根据你代码的上下文自动的补充到它觉得合适的地方，比如这里添加一个打印的代码。然后我的光标位置现在在这个地方，我们点击这个 Apply， 它的本质呢是对你这一块代码进行了一个重写，而且在重写的过程中，如果它觉得有不合适的代码，它会自动的帮你删除。比如说有时候，它会觉得这一块其实是一个方法定义的部分，然后出现了一个 print，它会觉得这个print 并不适合在这里，它会把它给删掉。当然现在的话没有删掉，它只是把它往后拖了，然后这一段代码插入到这里了。这里点击 Accept 就可以接受它的修改。下面来看一下它的上下文，在对话框中使用 at 就可以调出上下文的菜单，其中最常用的就是这个 Codebase， 就是 Cursor 默认会对你的整个项目做一个索引。当你使用这个 Codebase 的时候，它会根据你的问题先去索引库中做查询，然后找出最相关的代码片段，然后以此作为上下文，来得到更精准的答案。这个功能在 Copilot 中也叫 Codebase， 它俩的效果是差不多的。关于这个功能的演示，可以看我上一个视频，这里就不重复介绍了。这里调出 Cursor 菜单，然后在这里就可以看到 Codebase 的索引状态。点击这里就可以重新做索引，然后这里可以有更多的设置。第一个呢，就是是否开启自动索引。当这个开启时 ，Cursor 将默认索引任何新打开的文件夹，如果关闭了，你也可以手动索引。需要注意的是，如果一个文件夹里面的文件数量大于了10000个，那么这个文件夹将不会被自动索引。这个呢是指定哪些文件不做索引。点击这里呢，它就会创建一个 Cursor Ignore 的文件，把不需要索引的文件或文件夹写在这里面。这个文件的语法规则和 Git Ignore 是一样的。这个是索引项目的 Git 提交记录，并通过这些记录找出项目中哪些文件是相互关联的。这个默认是开启的。File 就是使用文件作为上下文 ，Folder 呢就是使用文件夹作为上下文 ，Code 就是使用代码片段作为上下文 ，Git 呢就是允许把 Git 的提交记录当做上下文 ，Suggested 就是 Cursor 建议你可以使用哪些上下文。Web 就是允许 Cursor 使用网络查询来回答问题。前面介绍的这些在 GitHub Copilot 中也是支持的，后面介绍的就是在 GitHub Copilot 中没有的。这个 DOC 就是可以将在线的技术文档加入到上下文。如果你的问题是针对某些框架的特定版本，那这个就很有帮助。
首先，官方针对很多常用的框架都已经整理好了文档，例如使用这个 DOC，这里就会显示一些框架的名称，后面可以看到带有 official，就代表是 Cursor 官方整理的。当然，这里不会全部都显示出来。如果这里没有你想要的，你可以在这里直接打你框架的名称，比如说 PyTorch，这里呢就会显示出来。它所有的清单列表可以在它的官方文档中查到。这里就显示了官方整理的所有的框架的名称。这里显示了爬取网站的起始地址和爬取网站的前缀，这两个稍后会讲。如果说官方整理的技术文档没有你想要的，我们还可以自己添加。点击这里的 Add New DOC，它会要求你输入在线文档的地址。例如我这里找了一个 TypeScript 的在线文档，确认一下文档名称，然后这里点确认。好的，这样文档就添加进去了。这里就显示了刚刚添加的 TypeScript 在线技术文档，并且这里还显示了在线文档的相关章节。我们点击的话，就是可以跳转过去。这个就是刚刚添加的 TypeScript 的在线文档，当然不是官方的。下面来看一下刚刚看到的起始和前缀是什么作用。刚刚添加的文档在这个 Cursor 的 Setting 中可以看到，然后我们点击这里，先把它给删除掉，然后这里再次添加。注意这里是带有 TS 后面的内容，可以看到默认的前缀比这里少了一个路径，就是少了 TS 后面的内容。这里把这个前缀也设置成完整路径，看一下。这里呢就会发现它的章节只有一个了，就是这个章节下的内容。其实它每个章节都有不同的路径，但它的前缀都是一样的。所以当你添加一个在线文档的时候，最重要的是前缀的那个路径，要保证在这个路径下 AI 可以爬取到其他的所有章节。Notepad 这个功能还处于测试阶段，正如其名，就是一个笔记本。点击这里，在这里就可以创建一个新的 Notepads。根据官方的介绍，这里面适合写项目的架构、开发手册、规则标准，或者是需要经常参考的文档等。这个和后面要讲的 Cursor Ruler 很像，那个也是记录一些规则，但这个相较于 Cursor Ruler 或者是普通的笔记本，这里面可以使用一些特殊的语法做更多的事情，比如说可以使用符号加一个文件名，就可以让模型去参考指定的文件，然后在这里使用 Notepad 就可以参考刚刚创建的这个笔记本。当然，这里的名称起的有点像菜单的名称，可以把它修改一下，比如改成技术手册。这里就可以使用这个技术手册作为上下文。lint errors 提供 lint 错误作为上下文，这个应该用的不多。所谓 lint 是一类静态代码分析工具，用于检查源代码中的编程错误或者是不符合编码规范的地方。其实现在的 IDE 工具中都有这个功能。例如这里我把这个冒号去掉，那么这个 IDE 工具立马就会提示这里是有一个错误的地方。在 Python 中可以使用 pylint 来检查代码。这里我打开一个终端，然后使用 pylint 去检查这个 demo 脚本。好的，这里就提示缺少了一个冒号。lint errors 就是以这一段作为上下文。这个听讲好的，给出了一个解决方案，就是在这个地方补一个冒号。
Cursor 还有一种上下文，就是在 at 的后面去接一个网址。假设去接一个 Torch 的官方网站，当然这里可能更多的是接某一个技术的博客，这样 Cursor 就可以把网址中的内容作为上下文。这就是 Cursor 的上下文功能，其中 DOC 这个功能我觉得是比较实用的，并且这个在 Copilot 中是没有的。下面再看一下这个 Composer， 这个在 Copilot 中对应的是编辑者模式。这个功能就是在这里发出指令，然后 Cursor 就会根据你的指令直接去修改代码。Cursor 和 Copilot 不一样的地方是，就是 Copilot 在这一块有个工作区，它只能修改工作区内的文件，并且这个工作区最多只支持10个文件。所以说你要手动的去把你要修改的文件添加到工作区中，而 Cursor 呢，它是对上下文中的文件进行修改。比如这里使用了 demo.py 作为上下文，那么 Cursor 就只能对 demo.py 进行修改，除非是新创建文件。但在实际的使用中呢，我们是直接使用 Codebase 作为上下文，那么它就会检索和你命令相关的代码文件，并将它们作为上下文，然后去修改。就是在 Cursor 中不用你显示的去指定要修改哪个文件，这个就比 Copilot 要强很多。这里可以演示一下，我们还是让它生成一个贪吃蛇的游戏。好的，这里它是直接把我的这个 demo 文件给改了。其实我希望的是它能生成一个新的一个 Python 文件。我们先看一下效果。好的，是没问题的。我们先接受一下。在刚刚的演示中看到中文显示有点问题，这里可以让它再修改一下。但这里我们不显示的指定这个文件作为上下文，我们使用 Codebase。好的，它自动检测到这个代码文件是跟我们的问题相关的，并且做了一些修改。我们再运行一下试试。好的，这里的得分正常显示了，没问题。在每轮的提问上，这里有一个 checkpoint，可以通过单击这里的 restore 按钮，快速的返回到这之前的版本。例如，我现在点击这个 restore 按钮，然后点击继续，可以看到刚刚的修改就全部撤销了。我们再试一下。好的，现在的中文变成之前的样式了。这个功能在 Copilot 中也是有的。另外的话，就是有一个 Agent 模式，点击这里可以切换，左边就是 Normal 模式。当然，这里字体显示的比较小，我个人感觉这个 Agent 和 Normal 的差别不大，可以直接看一下它官网上的描述。就是这里，第一个差别的话就是 Agent 它可以自动的去拉取上下文，而 Normal 的话，你需要使用 Codebase 主动触发让它去检索上下文。还有一个区别就是 Agent 它可以执行终端命令，而 Normal 不行。像其他的创建和修改文件，按语义搜索代码，这个都是差不多的。还有一个功能就是 Bug Finder，这个是处于测试阶段的一个功能，它主要是根据 Git 的提交记录帮你找出潜在的代码 bug，可以点击这边的 Run New。它会显示出最后一次提交的所有内容，然后你这边可以选择或者是取消选择。它会计算出检查这些文件所需要的一些花费。这里呢还有一个 Free Fast 的，但是我测试了很多次，它都会提示这个运行失败。那个需要收费的，因为费用太高了，所以说我也没测试过。下面的话就是介绍一下 Cursor 的相关设置，介绍一下我认为比较实用的功能。一个是 Ruler， 在这里可以设置一些规则，例如总是用中文来回答。在这里的设置，它是对所有的项目都生效的。还有一种方式，就是在项目中去创建一个 Cursor Ruler 这个文件，然后在这个文件中去写入规则，并且这个文件只会对你当前的项目生效。这里呢是隐私政策，就是是否允许Cursor 官方允许使用你的代码去优化 Cursor， 当然默认的话是关闭的。还有的话是模型，这里前面有介绍过。
下面呢可以输入自己的 API key，当然这个我没有试过。因为在官方文档的介绍中，这里就算配上了 API key，一些重要的功能，比如代码补全 Composer，它也不会走你自己配置的 API key，它还是会走 Cursor 自己的 API。这样排除下来，应该只有 Chat 功能会走你自己配置的 API。如果只是 Chat 的话，完全可以在网页版中去提问，何必去浪费自己的费用呢？好的，上面就是 Cursor 的相关介绍。可以看得出 Cursor 和 Copilot 在底层模型上差别不大，但在细节上 Cursor 比 Copilot 要好一些，但是价格上要贵一些。我个人认为具体选择哪个工具主要还是看个人的使用场景上。例如我自己可能使用 Copilot 还要多一些，因为我平常开发都是在自己熟悉的领域进行，当要完成一个功能需求的时候，其实我的脑海中已经有了一个逻辑的流程，或者说是一个实现的步骤。然后按照这个步骤把框架、接口、方法搭起来，再让 AI 去实现每个步骤的代码。这个过程中我用的最多的其实就是代码补全，这样呢不仅可以把注释写了，而且整个流程是可控的。如果你把需求一下子丢给 AI，在我平常的测试中，有90%都不会达到你想要的效果。所以说 Composer 这个功能我用的很少。Chat 呢，我也就是用来问一些问题，比如说我用了一个第三方的框架，不是特别了解，让他去介绍一下这个框架。当然有人肯定会说，你不能把你的需求直接丢给模型，你需要做拆解、做细化。那我只能说，刚刚我的步骤就是在做这些事情，唯一的区别是在拆解和细化后，有一些关键点我是主动的去实现了，而不是全部都交给模型来实现。主要是因为在实践中这样做的效率是最高的，而且有些需求你想用自然语言去完整的表达出来，还是挺困难的。所以说，在这种场景下，两款工具的代码补全它的效果是差不多的，那我肯定是选择价格更优惠的那一款。当然了，这是在我熟悉的领域，如果是在我不熟悉的领域，或者我要学习新的语言或新的项目，那我可能用 Cursor 比较多，因为在这种场景，我可能更依赖于 Composer 的功能，反正自己也不懂嘛，就全权交给模型。那这样的话 ，Cursor 的 Composer 就比 Copilot 的编辑者模式要强大很多。当然呢，以上都是我个人的观点。希望对大家能有所帮助。好的，这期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观看。